那么下面跟大家讲一下价量仓在行情中的一个配合，一个分析。那么我们光学各种期货技术、各种期货图形以及形态，也是在这个市场上也是不够的，还要结合着一个价量仓，还要结合这个价量仓。我们最喜欢看的是啥呢？价涨量增，顺势推动这种行情，价格创新高，那么成交量也创新高，这是我们做多单或者是做空单最喜欢看的。以多单为例，价格创新高，那么成交量相对的创新高，这是一个价涨量增顺势推动的一个什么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行情。等一下啊。那么价量背离趋势转变，就像这个图形似的。那么价格还是创新高，但是呢，成交量却不如之前一个新高的一个成交量，也就意味着呢，价格创新高，成交量却大不如之前的了。那么这里边我们就要一定要警惕了，尤其无论是在顶部或者是在底部出现了这种顶背离或者是底背离的话。我们一定要警惕，价格有可能啊，出现了一个反转，知道吗？出现了一个反转，趋势转变，记住这一点啊，这是经常趋势转变的一个特征，就是啥呢？顶背离或者是底背离，价量背离趋势转变。那么价与量在相对高位称为顶背离，那在下跌的底位末端称之为底背离，知道吗？背离后，如果想再次上涨或者是下跌，一般价格都会出现一个盘整期，而成交量呢，则出现我们所说的地量。就像这个似的，任何行情的上涨之前的一个动作都惊人的相似，什么？都是经过一波盘整。那么在盘整的过程中，我最喜欢做的一件事啥呢？就在盘整这个区间呢，画出这个横盘整理的上下沿，这是我最喜欢做的。那么上下沿一旦是像这个上沿被突破，并且后两三根 K 线收在了上沿的上方，大胆进场做多，一点问题都没有，知道吗？一点问题都没有。那么接着来上涨，又是我们所看到的价涨量增顺势推动，知道吗？价涨量增顺势推动，又出现了一个什么顶部的价量背离，那么价格又出现了一个反转。其实我们分析行情啊，我们不难发现，其实有些看似杂乱无章、毫无规律的一个行情，其实里边都存在着某种的一个走势的一个规律性，走势的规律性。所以说，出现了很多，比如说波浪理论，我们之前讲的波浪理论，静安道士把这个期货市场的一些走势归纳了很多的一个规律的、有规律的一个什么进场跟出场的一个方法。那么上涨跟下跌的动能的一个来源，上涨跟下跌动能的一个来源。那么上涨有两种动能，第一是多头进场，第二是空头平仓。所以说尾盘最后十分钟，一天跌了一天了，尾盘最后十分钟的上涨，记住这不是多头进场。那么你分不清此时到底是多头进场还是空头平仓，你就看尾盘这十分钟涨得这么凶，你就赶紧进场去做多了。而且说你还持仓隔夜了，那么第二天70%是死定了，明不明白？所以说我们价格的上涨是多头进场的上涨还是空头平仓导致上涨，我们一定要区分开，明不明白这道理啊？记住一点啊，一定记住这一点。下跌同样两种动能，空头进场跟多头平仓。那么下面这个表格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一个讲解，价量仓行情中的一个配合，主要就这八种情况。那么价格上涨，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啊，最简单的一个例子，价格9:30，以9:30为一个基准，9点到9:30走了半个小时了，这半小时过后，我们发现，以铜为例，价格这半小时价格是上涨的，我们一看成交量增加的。那么持仓量也增加的，我们只要看这三个值的一比较，我们就马上就知道它的内在原因是什么，是多头进场导致的价格上涨。为什么呢？
持仓量增加，证明有人进。我们之前第一节课就讲过了。那么，持仓量的增加证明这个品种受关注的多。就像为什么现在上证指数大盘又屡创新高啊？就是融资融券打开了吗？资金多了吗？知道吧？资金多了，那么当然就有人进场去怎么样去参与了。有人参与的品种，那当然它就有可能什么上涨。所以说，当你9:30的时候，我们从分时图中就可以看得非常的真切。9:30，你看分时图，因为分时图价格，那么下边的成交量还有持仓线一目了然。如果这三个都是向上的，我们9:30的时候选择方向，积极的跟进做多就可以了。你不要在这个点你就再找高点去空的，那么很容易死掉的。你跟着大队人马在做相反的方向。那么还是9:30，那9:30我们一看，哎呀，这个铜现在价格虽然是上涨的，但是呢，我们发现成交量并不大，而且持仓是减的。本来一开盘那条线应该是往上走，我们最喜欢做多最喜欢的，但是那条线一直在减，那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是什么？是空头平仓导致的价格的上涨。等于说啥呢？多头并没有进去。所以说我们这个图表虽然8句话，就是8个情况，把它死记硬背下来3个月，理解变成自己的半年，你信吗？可能半年以后我再问你，你还不能记住其中的任何一条。一定记住前3个方向看到了，后2个原因跟后市自己就马上就预测到，这是必须的，必须要能做到这一点的，知道吗？那么第二种情况，那么这种情况呢，短期上涨，为什么？昙花一现的上涨，那么不久回落。所以说通过价量仓跟这价量仓的一个配合，我们能简单的判断后市到底是能量有多大，知道吗？能量有多大。那么第三种情况，价格上涨成交量增加的意味着啥呀？成交量增加意味着有很多人在里头倒手。倒手什么意思呢？比如说很简单啊，你现在5手白糖，你买5手再卖5手，买5手再卖5手，你的持仓有没有增加？没有。但是你的成交量，你的手续费是不是多？这就是在里头倒手造成的。倒手意味着啥呀？成交量的增加，但是持仓量却不增反而减，意味着啥呀？意味着已经有人关注这个品种了，知道吧？但是呢，真正的多头资金并没有真正的一个进场，它的上涨还是由空头平仓导致的。在底部价格会有一波反弹，但是整体来讲价格还是上不去，一定要真正的多头进场，主力进场才价格有可能上去，明白？这第三种情况。第四种情况，价格还是上涨的，9:30的时候你发现价格还是上涨，成交量减少，但是持仓量却增加，什么意思呢？并没有人太多交易。我们可以看K 线图右下角这个滚动的计时的那个每笔单的那滚动的非常慢，一会儿3手5手3手5手，但是基本都是进的，出的少。那意味着啥呀？意味着大家都在看好后市，都在少量的进场在试单。就像我做单现在就是这个，就这样子。比如说我想做股指，本来我手上有10手股指的单子，我想做10手，那么可能我先来一手之后进场之后，哎，过了5分钟10分钟，哎，奔着自己的方向去走了，我再进2手，再进了。这种试单的做法很多投资者都是这么做的。所以说开始的时候都在试水，那么后市就不定，一般结合前期的走势，前期一般如果上涨的，那后市上涨的机会就大一点，前期下跌的，那么后市下跌的机会也就大一点。这是4种最常见的上涨中成交量跟持仓量3者之间的一个配合。那么下跌，价格下跌，成交量跟持仓量都增加的，这典型的一个空头基金卖出的一个信号，后市还是下跌的。那么价格下跌，成交量减少，持仓量减少，
有没有这个可能？一样的，就是多空观望，那多头啊是平仓导致的一个下跌，短期呢会继续一个下跌，知道吧？短期继续下跌。第三种情况，价格下跌，成交量增加，持仓量减少，多空大量平仓导致的，价格可能转为上涨，我不讲了吗？成交量增加了，倒手的多了，证明关注的多了，那关注的多了就有可能价格，关注越多有可能价格有可能就上涨了，知道吗？价格可能转为上涨。最后一种情况，价格下跌，成交量减少，持仓量增加，是多空都有少量进场的一个信号，那么后市不定，结合前期的行情一个走势。所以大家一定记住啊，一定记住这书一定要买一本，就是买 K 线理论必须买的。比如说我也什么墨菲的技术分析，包括比较经典了，江恩道士，还有艾略特的波浪理论，其实这几个经典的书都比较经典，但是这些书都可以不买，但是必须要买一本书的，就是蜡烛图，也叫九田战法，也叫 K 线理论，必须要买的，而且是纸质的，不要拿电子版的糊弄人。说老师，我下载个电子版吧，电子版我都送给你就可以了吧，是不是啊？没有意义的嘛。所以说大家一定记住啊，书要买一本纸质的，那么图呢，这个图一定要有条件的打印出来，打印出来之后呢，到时候我截图发给大家啊。打印出来之后没事就看，当出现了上涨，当行情上涨的时候，你后成交量跟持仓量一对啊，后市内在原因，后市什么样，是不是一目了然呢？那么你长期的这么去对，是不是再对了一个三个月半年了，你都不用对了，因为天天去对，是不是上涨价格上涨，一看成交量增加的，成交量减少的啊，就知道了怎么回事了，是不是？这个熟能生巧，就这么回事，这价量仓在行情中的一个配合。那么下面就跟大家就去探讨一下支撑跟阻力的一个那个技术了。那么我们做期货做来做去啊，无论是上涨跟下跌，都要找的一个什么重要的，就是支撑跟阻力，是吧？支撑跟阻挡，何为支撑，何为阻力呢？如何转换呢？这里边插一句是啥呢？如何正确的画各种高低点趋势线的什么高低点？大家可以看到，这里边右下角有三条线。有三条线，那这三条线，比如说很简单啊，我说现在跟投资者说，你画，现在帮我画一下阶段性的一个低点，帮我画一下阶段性的一个低点。那么很多投资者可能怎么样？可能就把一二三那三幺二三零点幺六那个点作为阶段性的低点，画条水平连线了。所以说这是很多投资者的误区。为什么说的有的投资者做单怎么做觉得自己进场点位都不精准呢？就是总是把最高点作为一个阶段性的高点或者是低点。比如说我让你画个阶段性的高点1308.20，是不是很多投资者就把这个画成一个阶段性的高点了？其实如果正常来画，就把这个1308.20这个 K 线的实体的高点画一条水平连线就 OK 了。我们画高低点趋势线平台的那个这些高低点的一个技巧是啥呢？这根线经过的 K 线数越多，参考的意义越强烈。什么意思呢？就像这个下低点似的，一如果让我画低点，我宁可用一作为低点是最好的，知道吗？这条线经过的 K 线数越多，这条线参考的意义越强烈。所以在这里插一句啊，插一句高低点的画法，因为咱们接下来讲的就是啥，支撑跟阻力，支撑阻力就是要画线的，明白吧？明白吧？那么趋势线的一个正确画法，趋势线的一个正确画法，那一样的同理，比如说我说你把这两个高点画一个下降趋势线，那么是不是很多投资者就把一呀6144这个点，6144这个点跟下边这个高点的最高点做一个连线呢？是不是很多投资者就把这个一这条线作为一个下降趋势线呢？所以说这条线你都没画好，你之后的行情之后的
参照物怎么能精准呢？所以说，如果说你让我画一个下降趋势线，我宁可在二，把二作为一个下降趋势线，反而会更好，反而会更好，知道吧？这是趋势线的一个正确画法，在这里插了一句。高低点的正确画法总结一下，原则是这条线经过的 K 线数越多，参考的意义就越强烈。第二，看整体形态的高低点位置来确定。刚刚给大家讲了一个高低点是经过的 K 线数越多，还有一种特殊情况是啥呢？特殊情况是啥呢？大家看这个，这是昨天的一个高点。那么有比如说，我不教给大家这些，比如说今天一开盘，我说把昨天的高点画出来，是不是很多人就把57700作为一个高点呢？很多人这么画的，知道吧？可能都发生在你身上。很多投资者就把昨天的真正的最高点，就是真的最高点57700作为一个高点画一个连线。如果你把这条这个点作为一个最高点来画，你今天肯定要有一两次不必要的亏损。很简单，比如说你现在以57700作为昨天的高点，那么你以今天昨天的高点为依据进场做多或者做空，是不是你大家可以看一下，是不是被洗了一下呀？这就是你画线画的不精准。那昨天的最高点，那这时候大家说了，老师你看中间那个点好像有实体被你画进来了，我不说了吗？画线尽量不要画实体进来，知道吧？尽量不要画实体，但是这种是特殊情况。我们从整体来看，整体来看，今天昨天基本打到这个点位附近受到了一个阻挡，不好意思啊，有点小伤风，打到这个点的附近受到了一个阻挡。那么我们从目测来看，这条线经过了这三个点，我们就把这三个点作为一个昨天的一个最高点，这是最什么最有参考意义的。所以说我们画线画的好与不好跟做单精准不精准有很大的一个关系，知道吗？有很大的一个关系。这是按整体形态的高低点位置来确定的，知道吗？按确定的。所以说我们做单的过程中一定记住，我们做单的过程中是一个不断画线的过程，明白这道理吗？能不能理解这句话？如果你从早上做单到收盘一根线没画，那你不要想你做单有多么好，知道吧？基本功你都不会，你何来的是盈利的一个什么盈利的一个能力呢？那么常用于作为支撑与阻力的点位，第一前期盘整的上下沿，第一前期盘整的上下沿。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横盘整理，大家都知道横盘整理的下沿，这是看不看到我怎么画的横盘整理的上下沿的点位啊？有没有画影线？所以说大家一定不要去画那个影线的高低点啊。如果说你把影线高点一画，是不是这个空间高低点中间空间大很多呀？那你的参照物就非常的不精准。所以说记住，画高低点尽量也是画实体的，实体以实体的低点为依据是最有参考意义的。那么这个横盘整理的下沿，是不是当我们把横盘整理下沿一画出来之后，我们发现是不是它对行情起到一个压制的一个作用啊？是不是啊？这是前期盘整的上下沿常作为支撑跟阻力的一个位置。那大家看这个一样的，这两条线是前期横盘整理的上下沿，知道吗？横盘整理上下沿，那大家可以看到在右边这边回调受到了一个支撑，还是支撑，知道吗？还是支撑，它支撑的位置就是前期盘整区间的上沿。那么记住咱们的技术啊，是商品跟股指都是通用的，都是通用的，就是如果说你做股票用这些分析也是一样的，知道吗？都是通用的。为什么说江恩、道士、波浪、海龟、馄饨这些技术没有一个按照中国期货或者是股票来写的，知道著作的？为什么中国的期货股票也好，用这些技术分析都适用呢？所以说技术是无国界的，期货市场技术是无国界的。很简单，我截这个图给你，你让做100年期货的也或者是做交易的，他也不能分辨出目前这个频这段走势到底是股票还是外汇还是现货的。
所以说技术是相通的，我之前第一节课就讲过了，只是说呢有一些细微的差别，比如说交易规则 T 加零或者 T 加一，或者是二十四小时，或者是只是白天四个小时，是不是啊？但是它的里边技术分析是同步的，就像学驾驶是一样一样的。奔驰、宝马、奥迪、凯美瑞不可能所有的驾校一样教你一遍，他就拿一个捷达教你，之后你开什么车是不是都会啊？只是各个车上有一些小的细节不同而已，明白这道理吧？明白这道理吧？还有就是每个品种可能波动的幅度不太一样，可能化工、能源波动的比较剧烈，农产品波动的比较幅度比较小，知道吗？但是你就挑你一个你能够驾驭的，就有很多投资者一进入市场就喜欢做波动大的，波动大好赚钱嘛。但是你还没有衡量衡量你自己，你能不能驾驭它？你玩不了蹦极，你有心脏病，你玩不了蹦极，你非要蹦，你肯定要出事的。那你有心脏病，你最多玩玩碰碰车就 OK 了，是不是这道理啊？所以说你在做某一个品种，你在做多大的仓位，很简单，我写了一篇文章说过一句话是啥呢？心态跟自己的仓位是成正比的，你满仓跟你10%的仓位心态完全不一样。你就10%的仓位，你是不是这笔单进场可以每天早去逛街，别儿子去玩一上午没问题的。你100%的仓位你敢吗？尿不尿都尿一半就跑过来的大有人在，是不是这道理？所以说记住一点啊，想心态好就把仓位看好 OK 了。第二，前期的高低点，这个经常用到的了，前期的高低点经常用作支撑跟阻力的一个经常用作支撑点跟阻力点。第三，昨天收盘价跟高低点，那么还是以这个为例，昨天的高低点。所以说如果今天我们之前讲了三种突破，其中的最后一个是啥呢？是缺口突破，也讲了。当今天一开盘就开到了昨天的高点之上，第一个参照物就是昨天的高点，明白吗？当今天开盘开到了昨天的低点之下，第一个参照物就是昨天的低点，明白这道理吗？昨天的收盘价跟高低点对今天的一开盘起到了一个至关重要的一个作用。今天的开盘价还有今天的高低点，那么今天的开盘价当今天一开盘开到了昨天高低点中间不温不火的时候，那么今天第一个参照物，我之前的课也讲了，今天第一个参照物就是今天的开盘价。那今天的开盘价如果说你第一时间画出来了，开盘价上为多下为空就完全可以去用作一个参考了。也就是说开盘的时候啊，如果说开盘的时候你想进场，第一个参照开盘价，那么当经过了一段时间可能开盘价就没有什么意义了。所以说一条线并不一定说我用一天，我这个开盘价可能今天用了半小时没啥意义了，已经出现了震荡了，那么我是不是把这个开盘价这条线马上删掉，把半小时这个高低点又画成两条线呢？所以说随着行情不断的在动，我们的线也在不断的在删，不断的在重新画，明白这道理吗？一定记住这个交易理念啊，一定记住。五，前期的次高点跟次低点，前期的次高点跟次低点，大家可以看这个一波行情，这是前期次高点，这三个字是不看后边，它是阶段性的一个高点。当价格突破了阶段性的高点之后，一般好的行情，我给大家讲一个70%的好的行情是什么样子走出来呢？以上涨为例，一般70%上涨好的行情，上涨之后的回落不会回落到原有趋势中的。说白了就是次高点被突破了，价格回落。70%的行情，好的行情，它不会回到次高点之下的，也就意味着，当高点变成次高点了，次高点对目前的行情起到了一个非常有利的一个拖的什么拖的一个作用，支撑的一个作用，明白这道理？你要知道一个好的行情怎么出来的，我们就按照好的行情去分析它就可以了，明白吗？一定记住啊，一定记住这一点，前期的次高点跟次低点。
整数关口，那整数关口就玩股票的人都知道了，买菜阿姨、中国大妈炒股票就是玩整数关口，到2000点了抄底吧，到4000点了上不去了平吧，是不是这样子啊？但是呢，在股票中运用的就是适用，但是在期货中一样的。我们看这个，我们看这个。那么是不是这是这也是上证指数啊？是不是每个反转的时候都是基本在整数关口啊？2500、1900、2300、1700、2100、1800、2400，是不是啊？所以说整数关口是很多人的心理的一个支撑跟阻力的一个点位，知道吧？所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均线、颈线、趋势线，那这个不用说了。均线、颈线、趋势线对行情肯定起到一个压制的作用。大家可以看到，两个高点一连线，第三次价格打到这个高点附近，典型的受压制的一个作用，知道吗？那么当价格再次打到这个高点附近，那么我们100%铁定的要以这个下降趋势线为进场依据来进场去做空它。那进场去做空止损，既然你以下降趋势线为止损依据。既然你进场以下降趋势线为进场依据，那么你们止损同样要以这个，一定要以这个下降趋势线为止损依据来设置，知道吧？那么有的学员说了，老师，那你看你教了这么多的一个支撑跟阻力的点位，那我在实战中不很乱吗？跟大家这么讲，很多时候有其中几个点位是重合的。就像前期盘整的下沿儿，也可能是前期的低点，知道吧？也可能是今天的一个低点，也可能是打到颈线附近或者是趋势线附近。所以说，不要说的老是这么多，我得到时每天不很乱吗？经常是几个线在重叠在一起的。所以说，大家不要害怕，知道吗？大家千万不要害怕啊！常做用作于支撑与阻力的一个点位。那么，支撑线与阻力线的一个转换，我们以这个为例，两个低点的连线，我们第一时间我们做期货，就是要经常，比如说你现在画线，一定要啥，经常画好了之后，觉得自己画的不标准，发过来，截图给我，那么我如果画的不标准，我再画好的再发给你，连来回两三次，就基本就可以画的非常标准了，明白吧？不用多。只要老师带着你画个两次、三次的线，画两三次的图，基本就没问题了。画线是基本功来着，不画线就等于说没法做期货。两个相对的低点各画一条，做一个连线，那么就形成了一个底部的一个支撑线。我们看右边，当价格打到了这个位置的时候，就受到了一个支撑，但是是否能支撑住还是个未知数。但是记住，这条线重不重要，我们就看当价格又打到了这条线附近，价格是否受到了一个争夺？什么叫意味着争夺？就是一打到这线附近就开始横住了，就像这个是右下角这个，一打到这个重要的点位，价格就开始打横，阴阳阴阳阴阳就开始横盘整理了，受到支撑。但是并不一定说所有的什么所有的支撑位都能支撑住，像这个支撑不住，没有撑住。怎么办？价格就跌下来了。当支撑线被跌破，那么它将起到的是另外的一个作用，变成了阻挡。明白？一条线一旦被跌破，它起到的线价格再打到它线附近的时候，就变成了个阻挡的一个作用，明白吧？一定记住啊。那么再次被突破，那大家可以看到之后呢？这条线是不是又多次起到了一个支撑的作用啊？所以说一条线画好，我们围绕着一条线来做事，能做很多次进出场的一个机会。所以说不做期货做到最后，其实就是个力求简明。很多投资者一上来就把期货看复杂了，怎么看复杂啊？有的投资者呢，尤其有很多来我们公司做期货的，他来配资呢，把界面啊。有多少个副图就整多少个，整的自己都乱了。我说你总共打比方有7个副图，可以叠加7个，他叠把所七个
指标全给他搞上去。我说你搞这么多干嘛呀？他说白老师，我是这样子的啊，七个指标有四个金叉我就做多，四个死叉我就做空。那么当行情好的时候可以七个都是金叉，当行情不好的时候你七个金叉可以马上就变成七个死叉。所以说指标虽好切勿过分依赖，指标是看着价格的走势而走的，知道吗？看着价格的脸色而走的。所以说大家一定记住啊，一定记住做期货指标可以参考，但是不要太依赖它，知道吗？就要有很多客户一整说，白老师我看你交易界面是什么样子的，那么他看到我的交易界面绝对是失望的。为什么？我的交易界面除了 K 线跟均线基本没有什么东西的。看做期货做到最后就是看图说话，看你能不能通过 K 线的一个变化寻找一个战机，知道吗？一定记住啊，一定记住。那么我们下面就给大家讲一个，开始讲十种经典的进出场的方法。第一个，断头铡刀，十种经典的进出场方法。第一个，断头铡刀。那么这个很多投资者都知道，我做期货呢以做空为主，我做期货呢以做空为主。那么我做空单最喜欢用的一个进场的手法就是断头铡刀。因为这个断头铡刀是怎么说呢，是屡试不爽。如果你喜欢做空单，那么你就可以用心的学这招。空头行情启动之断头铡刀操作法，何为断头铡刀呢？何为断头铡刀呢？那么大家可以看这三个图，这三个图，这个图三次下跌的共同点在哪里？这个图的三次下跌的共同点，那么这里边大家仔细看啊，我标着写着三个下跌的字样，分别有三个红箭头指着三个什么下跌的启动点。那这个三个下跌的启动点都是一根阴线来完成的，那么我们就说这三个阴线就是我们所要讲的断头铡刀。大家可以看到我把它框起来了，每次下跌都是一根中长 K 线开始的，每次下跌都是一根中长 K 线开始的，知道吗？那么每次下跌都是一个中长 K 线开始的。那么为什么这三个阴线，这个三个中长阴线我们叫做断头铡刀呢？那这么多的一个 K 线，为什么只有这三个才是行情的启动点呢？那么有的学员说，老师你就说说吧，你说这三个为什么叫断头铡刀？因为这三个阴线它具备着所有的条件，是其他阴线不具备的。当你发现某一根阴线具备了我马上要讲的这三个阴线所具备的所有的特征，那么它就是一个断头铡刀，那么它就是一个行情的启动点，知道吗？它就是一个行情的一个启动点。那么我把其中两个更具代表性的阴线给它提过来了，局部的，大家可以看这个，这两个啊，两个都可以。价格出现了横盘整理，或者像这个有一定小趋势的横盘整理，我们第一时间所要干的一件事是什么呢？不是进场去做单。所以说记住啊，我之前给大家讲过啥，当你发现了长中短期均线缠绕在一起的时候，当你发现了长中短期均线缠绕在一起的时候，是一个典型的已经进入了横盘整理的过程，知道吗？那当长中短期均线缠在一起了，你再问我说，白老师你说什么点位可以进场做单，我只能告诉你没机会。横盘整理的过程中，你说你让我选择什么方向，我能告诉你呢？所以说当均线长中短期均线缠绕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所要干的一件事就是把这个横盘整理的上下沿给我画出来。当然做断头铡刀主要是做空单的，那么我们只画下沿就可以了。那把这个下沿画出来之后，
把这个象牙画出之后，我们所要接下来做的工作是啥？就是等待。所以说我们做期货最重要的一个过程就是等待的一个过程。不要以为说，很多投资者说，老师今天我一天四个小时都没做单，我好像今天白过了。有没有这种想法的人？大有人在。还是那句话，机会错过了并不一定亏钱，但是做错了肯定要损，什么有损失的。画好象牙开始等待，当有一根阴线，记住啊，当出现了一根阴线，这根阴线必须是从上往下拦腰斩断，像断像个铡刀一样拦腰斩断长中短期均线。我这里边插一句啊，我做日内单的多，所以说我均线的设置一般就选择三个值，5、10、30。为什么60、120这些我都不选呢？其实有的时候大家没发现吗？当行情还没走，根本打不到120的时候，180的时候，基本咱们已经出场或者是怎么样了。你想等它打到180的时候，那得行情得走多久啊？是不是啊？所以说做日内的行情，我啊，这是我的一个习惯，我一般就三条线行了，而且还简单，就50、30就可以做日内了。那么50、30就是短中长期均线，当一根价格从上往下拦腰斩断长中短期均线，并且这个阴线告诉啊，并且这个阴线还是什么打破原有行情，像这个也是拦腰斩断长中的短期均线呢，但是它打破原有行情呗，没有，那么它就不叫断头铡刀，必须是斩断长中短期均线，并且打破原有行情，知道吧？而且记住啊，这根阴线跟原来横盘整理过程中的 K 线呢，一定相差悬殊一点，知道吧？比他们基本是要长出一些，知道吧？相差的越悬殊，参考的意愿就越强烈，明白没？那么，而且这根阴线没有较长的下影线。记住啊，如果所有的条件都具备了，也拦腰斩断长中短期均线了，也打破原有行情了，也比横盘整理的这些 K 线相对来长了，但是有一个长长的下影线，坚决不要按照断头铡刀去做，明白？所以说细节啊决定成败，如果有一个长长的尾巴，我们也继续观望。那当没有像这两个没有光头光脑，如果有一点都无所谓啊，有一点也可以接受。那么当出现了这种两个 K 线之后，后两根再配合一下，怎么叫配合呀？还能收在这个横盘整理的下沿，这时候更要大胆进场做空了。而且这种单子如果是日线上也是下跌行情的，还是顺势的单子，今天一开盘就弱的，一开盘打比方掰掰自己第一个手指，日线下跌弱势，长中短期均线开始向下运行，第二低开，第三断头，三个条件铁定进场，没有什么犹豫的。所以说我们进场的时候一定记住啊，我们以后进场一定要掰掰自己手指的一个两个三个，看看怎么样，看看咱们的进场的条件充分不，越多越好。当你进场的时候，你连手一个手指都掰不出来，你只是告诉自己感觉差不多的，你就不要再进场了，明白这道理啊？所以说具备了几个条件呢？第一，干嘛？从上往下拦腰斩断。第二，并且打破原有行情。第三，要长于盘整区间的K线。第四，没下影线。具备了这四个条件，那么这根阴线就是断头铡刀，我们就可以根据它来进场做空了，知道吗？这是我最喜欢用的做空单的一个手法，断头铡刀。大家看这个属于说的收缩三角形整理，两刀斩后，第一个箭头大家看到了吧？第一个箭头斩一刀，而且这个也是打破原有行情了，你看下沿的那个低点被打破了吗？但是后两根 K 线配合吗？不配合，后两根 K 线收阳又收回了
盘整区间，这个收入三角形盘整区间内了，那么我们就不要进场。所以说做期货不要说的，老师你看出断头了，我进场亏钱了，你断头出来，你有没有确认一下呀？确认的意味着啥呀？燃油展所有的断头扎刀都具备了，并且还后两根 K 线还收在了横盘整理的之外了，也就是这个下沿下方了。这个时候大胆去做空，那么胜算就大很多。那第二根又斩一刀，两刀，第二刀我们再进场也不迟。虽然点位不是很好，但胜算非常大，胜算非常大，明不明白？做期货做到最后就是一个高胜算，高胜算70%，我们只做60%-70%胜算的。那长期去做，你十手单的七手盈利的，十手单的你七手盈利的，三手亏损的，就算盈亏比1:1，你是不是我们还有四手盈利啊？那长期去做，一天你做10手，是不是我们等于说四手三四手是盈利的呀？长期去做是不是没问题啊？所以说做期货并不是人所说的这个时候进场不是上涨就下跌各50%，这都是散户新手进场就是自欺欺人的一种想法。来个硬币吧，正面是多，背面是空，有没有人开始这么做？也有，知道吧？那我大家看一下这断头扎刀的实力，看到了没有？一刀斩下去，短中长期均线全斩断，斩完之后行情一路下跌。如果说你在第一时间找到了这个断头扎刀，你进场是不是你选择的战机就最精准呢？是不是啊？大家看这个，同理，一刀斩断什么长中短期均线，而且下边这个影线非常小，一路下跌，这种实力每天都可以发现，我们不信就去在实战中去找。而且这个实力我们看右下角这个24.2，24.89.2，这个是不是底部的一个垂头线呢？那么底部的垂头线怎么去操作？根据垂头线进场，大家记不记得了？还记不记得我第一节课给大家讲的，第二节课给大家讲的垂头线的一个进场方法，止损方法？那记不住的话，一定要回去好好复习啊！到时候课程我会发给大家的啊，课程我会发给大家。看不看到这种图形？你在实战中，如果说我不跟大家说，大家有没有去自己去发现过？所以说有学习有一点好处啥呢？直接就省了很多弯路，少走很多弯路。我直接就教给大家一些常见的一些在实战中的一些进场方法，那么你不用自己再真金白银的摸索了。那么这些进场的方法其实也是经过了我们十几年的自己的亲身经历，就自己的真金白银练出来的。那发现哎，这招确实屡试不爽，那么就经常去做的就可以了。所以我们技术不用说的是说老师我要会很多，我要所有的书我都会，其实不用那么多，有几手做顺了就没问题了，知道吗？长期去做就很简单，你只要学会断头了，你只要只做空单，没永远只做断头，你绝对在这市场没有问题的。但是看你贵在坚持，知道吗？这断头扎刀一个实力。那么断头扎刀操作要点是啥呢？第一，实体要大于前期行情的 K 线的一个实体；第二，这根 K 线必须要打破原有行情；第三，没有较长的上下影线；第四，只能用于做空的行情，那么最好大势也较弱的；那第五，适用于5分钟以上的行情更有参考价值。那么止损呢，就是啥呢？这根阴线止损就是这根阴线的实体高于或者是横盘整理啊，这根阴线的实体的高点。记住啊，我们可以以这个阴线实体的高点设为止损，也可以以这个横盘整理的高点的1/2处来设置，也可以，明白吗？那么好了，我们这节课先讲到这里。我们休息一下啊，休息10分钟，我们再讲那个一小课啊。今天讲三节，让大家休息吧。